兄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会当做一届主日的时，咱大家三个做伙，而且敬拜上帝，而且上帝应邀伫咱教会中间。每一礼拜我若是看见咱的会场的中间，坐满满的兄弟姊妹，会感觉咱教会在复兴，咱教会在进步，这是荣耀的代志，欢喜的事。哈利路亚！感谢主。特别伫今仔日这个主日，咱就是咧备办。我知影有真侪人为着后礼拜咧听候。后礼拜什么节日？原来你拢会记一个。迄个真要紧的节日咱拢知影，一天的中间，这妈妈节是足重要。咱才看到，特别咱才到一个基督徒，伫拄则第10代的中间，第6代甲咱讲，着以后咱的时代。叫咱的队伍，互咱伫世间的日子通得到拄着。所以咱教会是看重有效的一个信仰。咱也真欢喜，伫我亲戚的城市，咱都会庆祝。有一个小故事安尼讲，有一个小女生，细汉查某囝，一个查某囡仔，敲电话去电台，伊要点歌。这个电台的迄个主持人甲伊讲。妹妹，你要点什么歌啊？伊就讲，我要点这条歌我要送互阮兜的妈妈，我要送互我的阿嬷。迄个主持人讲，什么歌你袂记讲？伊可能伊想讲，这一定是一个儿女阿嬷、儿女妈妈的伟大的歌。结果这查囡仔讲，我要点一条歌，这条歌叫做《女人何苦为难女人》。我们头一条歌，这条真的是一条 KTV 真出名、真有名的一条歌。我说今仔为虾米会讲这？因为伫咱的家庭内面，咱有真侪这女性，因扮演真重要的角色。咱来看拄则咱所读的圣经，这段圣经是使徒保罗为着基督的缘故，因为得到伊受到无理的对待。咱看到保罗，伊毋但无甲人计较，连个好款待因。咱看保罗伊伊讲伊互人毁灭，伊有缘祝福；互人压迫，伊就忍受；互人诽谤，阮就用好来苦劝。伊到当人就甲咱看做是世间的本事，万面中的坐待。咱看保罗伊受到这种无合理、又无情的对待，无好的这个斗阵，佫伊有愿用好来对待伊。伫咱的家庭，咱有真侪是安尼。无说伫探伫家庭，咱咧信徒的家庭探访的时阵我有看到一个家庭，我特别要学了，就是因的大家生活非常的好，非常的好。迄种的好。我验，我就认为讲这可能是咱的亲生的老母，甲查某囝带出去。因为我伫几档，我伫3档，无说伫3档前，拄来到咱教会的时阵，咱教会这家庭为我还无熟悉的时阵，我一开始我就认为讲这是伊家己亲生的老母来带伫因兜。后来我才了解讲原来是大家辛苦啦。好甲迄个型啦，够甜蜜的啦，佮私底下，即个大家咧讲辛苦的好话，讲了有够好。伫私底下，辛苦嘛咧学乐伊大家安怎来对待。我感像我感觉真感动，我感觉真感动。所以今仔特别无输伫我亲戚过来进前的这个主日，要甲大家做分享。有关这个老母的听，其实保罗伫罗马书内面，甲咱拄则读的一段哥林多前书第4章所记载，对咱的看法是一致的。伫罗马书内面，伊嘛捌讲过，亲爱兄弟，毋通为着家己心愿，宁可宁波，着听候主的事。因为圣经记载，主讲心愿在你我袂背，所以你的对顶个腰就会食。那嘴巴就会啉，因为你安尼行，就是甲火对伫伊的头壳顶，
你毋通为着恶所赢过，连得爱用好来报答。我想保罗伊毋是敢若一个会晓弄袂晓做啦。咱看到伊的信仰的实践，就是伊亲自甲伊写批信，伊所写的这个文字，伊确实伫伊的生活中间伊也有行出来。伊会晓讲，伊嘛会晓行，乃是一个言行一致，真做咱的学习。伊安怎判别别人，伊家己就安怎安尼行，讲会到，做会到。保罗伊讲，因为咱拢真做一病，病互世间人甲天使来看。咱知影，保罗所踮伫迄个环境、时代背景，当时的罗马城罗马政府当时所谓的即个戏是啥物戏啊？咱看电影咱有知影吼，伫咧罗马竞技场。咱有去过意大利，咱嘛有去看迄个罗马竞技场，四周围像迄舞台安尼吼，像即摆咱的迄个体育场安尼，尾迄是差不多亲像类似圆形的，中央是咧演啥？毋是亲像咱即摆开演唱会的，嘛种伫遐咧运动比赛，四周围的观众伫遐咧拍鼓仔呢，迄是伫中央啊。因甲遐个定死罪的这个球手关起伫内面。甲塞去伫咧中间，而且互咧好使啦，摇足久啊，伊就伫遐来甲伊对抗，甲这个人来对抗，而且甚至有时嘛互这个人彼此也这个兵器伫遐伤害，四周围这个人，因就伫遐嘛是咧加油，不过因目睭所看是一种老岁会失去生命的迄种的戏。一个真残忍的戏，所以保罗伊特别感受特别深，因为伊所看到的是生命用生命咧演出的戏。这对照咱今仔日咱基督徒，咱敢毋是用生命咧演咱的戏吗？我相信咱拢毋是亲像在过日，一条歌讲浑浑无体，亲像稻草人，咱拢毋是迄种生活无目标，生命无目的。逐工安尼忙忙啊过，忙忙啊食，忙忙啊大的人，咱的生活拢是一个有目标、有方向的人。所以，既然是安尼，咱就好好啊伫咱的生命中间，都要活出上帝为你备办的剧本。咱真做咱真做演员，咱毋是跑龙套的，咱嘛毋是伫即个剧的中间伫遐做剪场的，嘛毋是伫下骹伫遐黑白看的，有你无你拢把遐无要紧，咱要紧的是，咱来做咱家己生命的即边去，要紧出来。上帝已经将剧本写互你啊，你着好好来扮演。无论你内面你可能台词无介侪话，有可能你可能伫边出现你实际你无台词，你只是用你的身躯来演绎，是无论如何。你拢爱尽你的心，尽量扮演你的角色。所以保罗讲，诚做一篇戏，互世人甲天使来观看。这敢只有是使徒爱演戏嘛？其实咱毋是嘛是对今仔日所有每一位上帝牺牲伊的囝耶稣基督来救赎咱，互咱诚做一个受罪无搁受罪捆绑，一直下面无罪的一个人，咱安怎伫世人的面前来好来演即出戏？这敢毋是对今仔日咱遮个蒙恩的人来讲的嘛？是啦，我感觉咱有一句话安尼讲：人生如戏，戏如人生。咱来好好扮演咱即出。今仔日咱即份蒙恩的人，咱蒙受上帝恩典遮尔大，咱拢偏偏针对即出戏顶面的角色，咱要互世人甲天使来看。其实我感觉不只是世人甲天使，我感觉除了世人甲天使咧看以外，上帝嘛咧看。我魔鬼看。因当伊咧看的时阵，咱要安怎来演？
咱在意的是上帝安怎看咱。有时咱无到遐个地，咱毋知要安怎演。毋过，咱来追求上帝互咱的智慧，知影要安怎来扮演好你的角色。我常常咧想，咱诚做上帝的囝儿，咱哪有自信？咱伫世人的面前，咱毋是见笑。你今仔日你有即个角色，毋是你用摕钱来换，毋是你用关说，讲互我演，互我演。上帝既然甲你创造伫即个世界，你就才好好来扮演你的世界角色，敢毋是？所以希望咱大家好好来演。特别咱针对上帝的囝儿，咱嘛是一个基督徒，咱有啥物通演互世人看？咱有啥物通互世间人看？就世人要对我的身躯，一定会看到啥？伊要安怎看到你？要安怎看你来咧？我感觉，保证做要到啊！保证做要到，伫这个特别的日子内面，大先咱拢是咧讲，咱的囝儿要安怎来友好咱的父母。圣经有几若摆强调，友好父母是理所当然的代志，这无需要去讲什么理由啊。假使若是要讲理由，唯一的理由就是伊甲你生出来，所以你爱好好来照顾维护。我是做要到嘛，提醒咱着要好好来友好咱的习惯。不过世界人常常误解基督徒，也做咱基督徒无对着即个祭神、即个祖先，咱无拜应，是无友好。这其实是对基督徒的误解，嘛是咱受冤枉的所在。日昨昏的暗暝，我拄仔用即个机会来向社区的人报告。我特别对伊讲，咱基督徒是无友好，颠倒是咱的友好更较大。咱伫在生的时阵，咱就是咱的好心。死了后，咱毋免好甲遐尔严重，免好甲遐尔哭天抢地。为什么？因为咱知影，死是一个生命真正常的代志，死也是一个等于到伫天堂享受到日子的代志，过好生活的事。咱既然这是好代志，就是意思，咱无需要过头伤心啦。所以咱在要把是咱的父母是大人要在生的时阵会友好。所以感谢主，论到孝敬父母啊，这是咱今日做基督徒是世人的面前，咱来演的一出戏。咱的厝边，咱的朋友，咱的四周围的人，会看你安怎来演出一出戏。特别囡仔是搁特别知影，伫十界内面，安尼记载你着友好你的是大人。当伊若看到安尼的时阵，用安尼即种的标准来检验你的信用，因就是要把酒，最近咱亲像今圣经在甲咱讲的，咱诚做一边戏。伫世人甲天使面前演互伊看，所以其实我感觉，咱诚做基督徒，咱更较要紧的是，咱要安怎？伫家庭的中间，咱的囡仔的成长，包括因的思想，包括因的品格，包括因的信仰，拢甲世大人有真大的关系。有人讲，囡仔成长的第一间学校伫倒位？就是家庭，因为咱的囡仔自细汉的时阵，伊会看咱的父母，就是第一个启蒙的老师。父母的一举一动，囡仔拢看在眼内，这做囡仔的模范。假使咱的父母无读圣经，无祈祷，无来聚会，咱的囡仔可能嘛是真像安尼。所以人生这出戏，咱要安怎来演？上帝咧看，天使咧看，魔鬼咧看，咱四周围人用家咧看。安尼咱有啥物通互人看？我有啥物通提出互人看？后主日就是保清节啦。我相信每一个老母拢是真伟大的。不过，请咱的老爸老母，咱思想一下，我要摕啥物互咱的囡仔？我要摕啥物互咱的囡仔看？伫圣经内面就记载本来为伫老母的这个角色真伟大的扮演的。大先，咱来做来看，大先咱看，当然是咱来
先讲到主耶稣的老母玛利亚。当主耶稣红灯是伊过应时，伊看到伊的老母，搁有伊所听的门徒来到是伊的下面，伊就对伊的老母讲：“老母，请看你的囝。”搁来伊对伊所听的遐学生，搁甲伊讲：“请看你的。”耶稣就是伊决定。为啥要讲遮个话？耶稣就是伊决定，伊爱伊的门徒看伊的老母，到底老母有啥物好看？即阵耶稣有啥物无讲？请你来看我，请你来看你的老师，即摆倒伫遮，嘛毋对伫遮。哦，你较毋赶紧想办法倒伫遮看。其实耶稣知影，这时阵要做啥物话嘛无效。而且伊嘛知影，伊来到遮，这是伊的命定，伊一定爱行这条路。所以这时阵，伊用伊生命行到最后一时刻，伊犹原在扮演伊的角色，伊犹原伫咧临到要死的之前，伊犹原在趁这机会，甲伊的学生知道，伊甲伊的学生讲，请看你的老母。其实对咱来讲是一个真大的一个shock，一个震撼，真着惊。咱人日艰苦，你危急的时，你有想到你的老爸老母？咱通常咱想的拢是家己。搁当你人生最要紧的关键的决定时，你有想到你有决定，你的决定有甲你的生活做伙。我会记得，我伫大约差不多11天前，11天前，伫迄个时阵，我拄拄伫金樽海教会，拄拄通过传道书的资格，这工就煞做咧甲服务。当我伫迄个中会角到了后，我落来楼骹，我落来下面的时阵，迄阵因为是开中会，就可能跟教会双地人拢来参加，但伊叫了嘛拢伫个，就有一间无属的教会就来甲我邀请讲，迄阵我跟团队讲，伊团队，我邀请你来到我，来到伫阮的教会，来到伫阮的教会，我就甲讲，我爱记得，我上帝会我感动，来到伫恁的教会，真拄拄好，伫迄礼拜内面，伫迄礼拜内面。之前我就请一位我的长辈，牧师的长辈，帮我到祈祷。因为伊伫台北，所以伊真以后我去台北。迄个时阵，伫迄礼拜内面，我敲电话来甲我讲，阮台北有一间教会，嘛要邀请我去。共款伫台南，阁有一间牧师的教会嘛邀请我去，嘛邀请我转来。我搁接到一个老牧师的电话，就是帮教会的牧师的电话，迄阵我拢完全毋捌伊，我嘛接到伊的电话，嘛邀请我去。搁过礼拜，咱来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作会，伊当时的即个做即个青年干事是即摆的总干事，伊望着牧师摕一沓资料互我，伊甲我讲，伊讲这是入学申请书。伊甲我讲，伊要栽培我做做新学院的老师，要互我去美国达拉斯的一间新学院伫遐读册。佮伊甲我一个要求啦，伊讲3天的册总袂要甲你出专业出2天，意思就是讲你2天就爱甲我读了啦。所以我遮尔雄雄，伫2礼拜中间，我咧算求5个机会，5个选定。我毋知我要选择倒一个，迄时我甲上帝讲，上帝，这拢是你为我开的路，毋过我要祈祷，伊个求你互我看着啥？伊个看倒一个选择是你所欢喜的，所以我就讲，伫祈祷的中间，上帝互我看着我的妈妈的需要，上帝互我看着我妈妈的需要，
我妈妈伊的兄弟姊妹拢是台人，哦，而且即个所在也是伊做熟悉的环境，所以我迄个时阵说，出国啦、台北啦，伫中华中华啊，遐个选项拢无伊啊，剩台人两间教会。伫这两间教会中间，我嘛要祈祷，到尾我感觉我家己能力不足，我需要搁磨练，所以我迄阵选择来到北门教会，伫遐家己服务就。而且我看到上帝带领真奇妙，伊互我通过安尼一个选择。迄当时我毋是看到我家己的需要，其实迄个时阵我做大需要是我一个习惯就是讲我少年时会当出国去读册无，即摆有人安尼互我出去读册，迄阵我所想到的是，我若出国2冬，迄中间我的妈妈要安怎？所以迄时候有办要结婚啊。我的家庭要安怎？我讲要其他讲，结婚就放我的家庭伫个，我出国去读册2冬。所以伫迄阵考虑的中间，上帝我真深的一个强烈的感受，就是我会听伊的。所以我足强烈的感觉，爱我看，毋是看我的前途，毋是看我家己想要爱的，而是我看是亲像耶稣甲伊的门徒讲的，看你的老母。圣经虽然无伫遮无真详细记载耶稣爱伊看伊的老母看啥物，不过圣经特别提醒咱，主耶稣的门徒最后将主耶稣用这个老母就是玛利亚，甲伊接转去款待。这就是一种友好的行动，这也是门徒所看到的结果。你看到伊的老母。是敢若目睭看尔，到尾阁是付出行动，接待玛利亚，接转去，甲伊跪台，好的跪台，甲伊侍奉。再来看第2位，约基别。这位可能有真侪人捌听过伊的名，因为圣经内面真少提到伊的名。不过伊的囝，却是历史上非常响亮名声的人。是摩西，摩西会当真做以色列的民族的英雄，更加是上帝所动用的罗卜。假使若无这位伟大的老母，摩西是一个什么款的人，咱无法度想象。伊可能检查伊可能就是甲其他遐埃及的王子共款，过着车花宴乐，甲人民当作是这个奴隶，迄种的对待。伊若袂记自己身躯顶所流的是希伯来人的血丝啊，可能伊就去互这埃及人同化，来苦楚伊的同胞。不过咱看到圣经内面，摩西伊的生活毋是安尼。虽然摩西自细汉伫风景内面大汉，佮接受埃及的教育，出道宪法第7章22节讲，伊学埃及的人一切的学问。所以，伊一定去互遐文化教育已经同化。搁即个时阵呢，咱看到是，伊应该，伊遐过着足荣华的日子较对啊。搁咱看圣经后来为虾米要伫旷野流浪？为虾米搁要交做上帝的呼召的一个领袖，来管咱以色列百姓来出来境？伊的中间到底有啥物人来影响伊？是啥物人互摩西伫伊的思想、伫伊的学习、伫伊的物质的享受、诱惑的内面，长期安尼拄着遮的诱惑甲文化的影响，会当排除遮的，比如讲保持对上帝的忠心的、甲信心的，是啥物人？咱看圣经所记载真奇妙，就是迄个时阵摩西出世的时阵。伊针对一个囡仔，佮迄个时阵即个王为着伊的王位，当然迄个故事我做长我无去讲当时迄个囡仔那是害死，后来即个摩西，伊对着即个原因因素，到伫王境内面来生活，迄个时阵，迄个公主也需要一个人来饲，迄个时阵米利亚所阿姐就介绍伊的妈妈去到王境内。来饲家己的囝，佮这是一个秘密。
这是一个秘密。后来，咱知影这个年本，名称叫做年本，可实际是上是摩西亲生的老母，伊私底下有甲伊教导，伊要互伊因为风景内面荣华富贵来腐败，无因为伊个囝的身份地位来忘本，伊颠倒甲伊教导，因为伊信靠上帝，所以伊互囡仔信仰的教育，就是互摩西这个囡仔大汉了后，会当知影为着家己的民族，为着家己的同胞来拍拼，这是伊真做一个一生的人，一个真要紧的使命。咱看到伊所教导出来的囡仔，后来开始也真做一个民族的英雄，上帝所答应的人。虽然圣经嘛无甲咱说明讲伊安怎教囝，伊安怎伫风景内面安怎对个摩西安怎来教育，毋过咱看到摩西大汉了后，伊为着伊的同胞来出气，害死人，后来伊也悔改，伫旷野内面悔改，搁转来，良心才是好调。咱看到伊大汉了后，伊的做代志、做人，确实互咱感觉伊的老母真正是教囝有福。过来，咱看第三位，拿俄米，这老母也真伟大，伊是道德的大家拿俄米。咱常常讲大家媳妇的关系，是家庭内面做恶伫处理的代志，嘛真做这丈夫真艰苦的事。有人形容讲，着做丈夫伫家庭中间，常常咧做无啊死，为家己的妈妈也毋是，为家己的太太也毋是，有时真正毋知要怎讲话啦，有当时两个拢无位到时两个嘛拢甲你怨叹，所以真正做丈夫的，佮做囝，真正伫家庭内面，真正歹扮演的。不过咱看到即对大家媳妇因的关系遮尔好，真正互咱通轻松。虽然拿俄米，迄个时阵伊有经过努力，你转去啦，你对我无前途啦，你找好的人家，搁再嫁啦。不过咱伫迄个时阵，咱看到是，罗德伊甲伊的大家讲，毋通随我转去无对你。你要往倒位去，我嘛要往倒位去。你伫倒位大，我嘛要伫倒位大。你的国就是我的国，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阿妹，这个信仰有水。咱知影罗德，伊是一个外邦的女子，无爱啦。来讲伫一个信，信靠消化上帝。即个信仰的所在，伫即个家庭内面，这是一个用咱即摆话讲，伊是无得有，也是讲伊即摆是初信的。为什么伊的信心遮大呢？伫我所观察的是，伊有一个真伟大的母亲，伊也有一个真对伊足好的大家。虽然伫迄个时阵，家庭拄着困苦，比较即个家庭需要讲。搬迁等于到因的本地大的时阵，这个时阵，我相信大家伊的人自卑的心肝，伊就直接甲伊的两个媳妇讲，虽然有一个到尾有听话转去啦，不过伊对伫即个伊无要对伊的路程，伊甲伊讲，你着爱转去啦，你着爱去重新去找一个好人家庭安尼来生活啦，好找一个好人嫁啦，你搁再嫁。你对我无前途啦，你对我嘛共款枵尔啦，毋过咱想咧，即阵即大家拿俄米，伊是毋是需要人照顾咧？伊是毋是家庭的遮个迄个膝头，遮工作需要有人来斗做咧？是毋是加一个人就加一份气力？咱毋是的，为什么伊要叫伊转？但是出于私心。伊会甲伊讲，你毋通离开我你爱对我到底我无论我行到底，你得对我伊会当用迄个道德啦，会当用再用一寡法律来甲伊发条的啦。可以无安尼？伊要用私心来甲伊强留伫伊身边，结果要放伊自由。
毋过煞颠倒要放伊自由，伊个颠倒愈无爱走。伊甲伊个大家讲，无论你要倒位大，我要伫倒位；如果你可以倒位，我要去倒位。无论你伫倒位，我嘛要对到底，因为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我想即种的大家媳妇的观念，真正真做咱所学习。我以前，我嘛捌伫信徒的家庭探访中间，我有听见一个媳妇在讲伊的大家，伊嘛是咧学乐，嘛是咧学乐。伊讲伊的大家对伊足好，真正家己当做家己的亲生的亲自的查某囝安尼教，安尼听。伊讲伊的大家家己讲，我若无查某囝，感谢主赏赐我，一个人伊要甲阮做生活，所以我着要好好听，家己当做我的查某囝来看。伊也真正伫生活的中间，安尼对待伊真像查某囝来看。我想这拢是咱的基督教家庭内面，互人感受真好，也是一个真水的见证。咱伫家庭的中间，咱就是爱强调即种物件。其实点菜，我感觉会当互落着，遐尔死心塌地，要对伊家己的大家当会到伫伊的所在时，上界主要关键是啥物人？在于伊家己本身到你本身，因为落着对伊的大家到你的心上所看到是，对伊的大家是等的，是有价值的。是值得的，这就是一个家庭和乐，家庭的人相听，这就是咱伫细汉的以前，咱爱做的见证。今仔日咱拢诚做一篇戏，咱要互世间人甲天使看，毋过咱爱想，到底我会摕啥物？我会当摕啥物互人看？人要伫我的身份顶看到啥物？特别伫家庭内面。我要先摕啥物物件，互我的厝内面的人看，了解即话，毋知你要摕啥物货的物件，互你的家庭的人看，毋知你要摕啥物款的物件，互世间人来看。伫家庭内面，我想咱做丈夫的，有啥物物件互你的某看？做太太会当无啥物物件，互丈夫来看。做人爸母的，有啥物物件会当互咱的囡仔看？特别我感觉咱的家庭内面，咱会看，咱厝内面的人，若是有人还未信主，咱要摕啥物来互看？当然咱未信主，就是因认捌主还未深，因就袂来做礼拜，因就无法度通听见遮的道理。安尼，这是真可惜的事。搁当伊人还未认捌上帝，还未认捌主耶稣，还未认捌信仰，还未认捌道理是啥物款的事，伊会当通过伫你的身躯顶，伊看到伫你的身躯顶的上帝，伊看到你身躯顶的耶稣，看到你身躯顶的迄个信仰。我想，这个敢若亲像落地伊的心，电脑后面的亲像，伊会讲出一句话讲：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这就是看见，牺牲，进一步追求，而且讲我嘛会。如果咱的家庭的人有人还未信主，咱就爱互伊看见咱要爱看遮的物件。安尼，因敬畏上帝的心，跟对耶稣基督的脚步，这个美好的信仰，就有一天，因会受感动，会对咱的心。人要伫我的身躯顶看到啥物？这是咱来思考的课题。特别是家庭内面，我需要摕啥物互我厝内面的人看？这也是咱的课题。后礼拜就是要亲自来，搁一摆家己提醒，甲咱的遮做时段，做时势，甲你提醒，做时段人，咱要安怎啊？伫这尾亲自来临的时，
我要摕啥物来互我的囡仔？做实习时，我要趁这个机会来表达我对我的母亲的友好。我要互我的朋友看，我是安怎来准备我的生活。希望咱每一个人，当伫咱的家庭里面，伫咱的信仰，伫咱的做事做人，特别咱伫事奉上面的这代志里面，互咱的囡仔留到好的模样。也把咱好的模样，会当将做咱的家庭信仰的建立，互咱的家庭将做一个敬畏上帝。主就将大大的福气、满满的恩典赐福伫咱的中间，互咱将这伫第二章天堂国度，咱开始做来祈祷。现在上帝，我感谢你，感谢你伫阮的中间，互阮尊你最大。因为当我用目睭在看的时，我看见上帝你创造的水；当我来看见这个世界，坐坐阮身躯边的人的时，我看到上帝你创造的奇妙。不过当我在观察的时，别人也在看咱，看我。所以恳求上帝帮助阮，也经过阮，伫阮的做人处事，伫阮的信仰的顶面，一只为你活出好的发誓。用安尼来荣耀主你的名。当母亲节要来临，互阮好好来思考，我要安怎互今年的母亲节，将做一个有意义的母亲节。伫你面前同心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